在整数环中有一个算术基本定理，它表示任何一个整数都可以拆成素数方幂的乘积，且分解方式在相差正负号的情况下是唯一的。今天我们要考虑的问题是如何将这个结论推广至一般的整环上，并且借此机会引入代数学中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理想。在此之前，我们要解释一下分解和唯一性。我们是在整数环上做分解，所以这个分解是考虑正负号的。所以相差正负号的分解都可以视为同一种分解。例如将6分解为-1乘以-6，我们就认为这不是分解，因为本质上就是提了一个负号。把6拆解成不同符号的2乘以3，我们仍然认为这是同一种分解。唯一分解是指在相差正负号的意义下是唯一的，并且为了方便，我们把像-2、-3、-5这样的数也视为素数。这就是整数环上的算术基本定理。实际上这个结论在域上的多项式环上也是成立的。这个就是多项式环的唯一因式分解定理。我们可以把一个多项式分解成一系列不可约多项式的乘积，并且这个分解在相差一个非零常数的意义下是唯一的。为了将唯一分解性推广到一般的整环上，我们先来定义一些概念。首先定义整环，这里说的整环指的是无零因子的含摇交换环。环的可逆圆指的就是环的乘法可逆圆。有了这些概念之后，我们就可以在整环上类比整数环和多项式环，定义整除的相关概念。我们把整除因子的概念直接引入到整环中，这个是很自然的。进而我们引入相伴圆的概念。相伴是两个元素之间的等价关系，它有两种等价的描述，一个是相互整除，另一个是两个元素相差一个可逆圆。容易证明这两种表述是等价的。我们把满足这样的关系的两个元素称为是相伴的。任何一个元素都至少有两组因子，一组是可逆圆，一组是它的相伴圆。我们把这两组因子称为这个元素的平凡因子，其他的因子称为真因子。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定义分解过程中最基本的模块，也就是不可约圆。在整环上我们会定义两个概念，一个是不可约圆，一个是素圆。大家看到这两个概念会想到，好像在整数环中这就是素数的两种定义，也就是说在整数环中不可约圆和素圆是等价的。但是在这里我们要区分这两个概念。不可约圆指的是这个元素不可以再分解，也就是它没有任何的真因子。素圆指的是如果一个元素整除两个元素的乘积，那它必定整除其中一个。在一般的整环中，这两个概念并不是等价的，但是我们很容易就能得出它们两者的关系，也就是素圆一定是不可约圆。这个结论是比较显然的，证明放在这里。有了这组概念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引入整环的唯一分解性的定义。我们把满足唯一分解性的整环称为唯一分解整环，一般写作 UFD。也就是说，其中的任何一个非零的不可逆圆均可分解为一系列不可约圆的乘积，且在相伴意义下分解是唯一的。为什么分解成不可约圆的乘积呢？你想，如果一个元素是可分解的，那它应该可以分解成两个真因子。反复的这么做，我们当然希望我们最后的结果是一组没有真因子的元素。没有真因子的元素就是不可约圆嘛。所以我们这里考虑的分解指的是不可约分解。唯一分解整环的判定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但是在这里我们并不打算彻底解决这个问题，而是趁机引入理想的概念。考虑一个非常经典的环 Z 根号-5，它是所有形如 A 加 B 被根号-5的元素构成的一个环，其中 A、B 都是整数。我们容易看出这个环的可逆圆为正负1。在这个环中有一个非常经典的分解，6可以分解为2乘3，也可以分解为1加减根号-5的乘积。我们不难验证2、3、1加减根号-5都是不可约圆，而且它们并不是两两相伴的。也就是说，我们找到了6的两个不可约分解，进而说明 Z 根号-5不是唯一分解环。那这要怎么办呢？
有一个比较原始的想法就是，虽然2、3、1加减高2负5在环中已经是不可约远了，但是有可能是因为它们分的还不是特别的彻底，所以说我们希望把2、3、1加减高2负5再做进一步的分解。当然，我们分解出来的数就不在原本的环中了。我们先不管它是什么，我们先写出来。我们不妨设2等于 P1P2， 3等于 P3P4， 1加根2负5等于 P1P3， 1减根2负5等于 P2P4。 也就是说，我们把 P1、P2、P3、P4 这4个数两两的组合，让它们等于这4个不可约远。那6就可以唯一的分解成 P1、P2、P3、P4。如果我们把这样的数引入到环中，这个环就有希望唯一分解了，对吧？ P1、P2、P3、P4 目前是我们引入的一个数，我们不知道它到底是个什么东西，现在先称为理想数。引入了这个理想数之后，我们就有希望让这个环满足唯一分解性。但是问题是，这个理想数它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呢？在数学中，你不能贸然的添加一些元素，你必须要说清楚它到底是什么，这样才方便研究，对吧？现在的问题就是这个环中缺东西，我们要在环中添加一些东西，也就是通过已有的对象构造一些新的对象。那构造的方法无外乎就是集合、映射、关系这3种思路，我们要选哪一种呢？在此之前，我们先看一看我们希望理想数满足的性质。我们经常会用理想数去整除一些什么东西，对吧？因为理想数总是作为一些数的因子出现的，所以我们去考虑理想数去整除其他数有什么性质。非常自然的，我们希望它满足这样的性质。如果 P 是一个理想数，它同时整除 A 和 B， 它应该就整除 A 和 B 的和或者差。如果 P 同时整除 A 和 B， 应该整除它们的乘积。如果 P 整除 A， 那 P 就应该整除 A 的倍数。这是很自然的，对吧？现在问题就是你怎样把这个理想数构造出来？你怎样严格的表示出来它是一个什么东西？一个非常自然的想法就是你这里描述的是整除关系，两个数要么整除要么不整除，这就让我们想到集合，一个元素要么属于一个集合要么不属于一个集合。所以我们可以考虑，我们把 P 整除 A 就写成 A 属于 P， 这里把 P 看成一个集合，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前面的整除性质转化成元素与集合之间的属于关系。我们来看 P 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集合。假如两个元素都在 P 中，那它们的和和差都在 P 中。两个元素都在 P 中，那它们的乘积也在 P 中。由此可见 P 应该是一个子环，因为它对加法、减法、乘法都是封闭的。第3条性质对我们来说是一条陌生的性质。如果有一个元素在 P 中，那它的所有倍数都在 P 中，也就是你拿环中的任何一个元素去乘这个元素，都会被吸收到这个集合里面。我们把这个性质称为吸收性。这就意味着我们要构造的那个理想数其实是一个特殊的子环，它是一个满足吸收性的子环。仔细回忆一下，其实在群论中我们也遇到过类似的问题。在群论中我们引入了一种特殊的子群，叫正规子群。在这边我们也引入了一个特殊的子环，叫理想子环，也就是具有吸收性的子环。理想子环也简称为理想。到现在我们就把那个天马行空的理想数构造出来了，它是一个特殊的子环，具有吸收性的子环，我们把这样的子环称为理想。在这里我们讨论的是整环的理想，实际上你仔细看一看，理想的概念和腰圆和零因子没有什么关系，所以任何一个交换环都可以定义理想。如果一个环是非交换的，我们还可以类似的定义，只是你需要区分左理想、右理想和双边理想，这里就不多说了。我们引入了理想的概念，那我们来看一下有哪些常见的理想的例子。任何一个环都至少有2个理想，一个是只包含0的子环，也就是0环，它是一个理想，我们称为0理想，这个是显然的。这个环本身也构成一个理想，我们称为全理想。任何一个环都有这2个理想，把这2个理想称为平凡理想。另一个比较重要的例子就是主理想。
在寒窑交换环中，一个元素生成的主理想就是这个元素所有的倍数构成的一个集合，它构成一个理想。主理想是一种非常重要的理想，因为这个理想是由一个元素生成的，那这个理想就能和一个元素建立联系，至此理想就能反映元素的性质。但是并不是所有理想都是主理想。前面提到的平凡理想都可以看成主理想，零理想是由零生成的主理想，全理想是由一生成的主理想。我们还能很自然地给出理想的一些性质，因为由 A 生成的主理想是由 A 的倍数构成的理想，这就意味着如果 A 整除 B， 就意味着 B 是 A 的倍数，那 B 的倍数一定是 A 的倍数，这就意味着 B 生成的主理想一定包含于 A 生成的主理想。在整环中，元素的整除之间有一种序关系，理想的包含之间也有一种序关系，这两个序关系是反过来的， A 整除 B， 那 B 生成的主理想包含于 A 生成的主理想。任给你一个元素 A， 我们都能得到 A 的幂次之间的一个整除链，进而就能得到一个理想绛链。这个例子就告诉我们，给你一些已知的理想，你就能构造出很多很多的理想。当然这个例子我们也不再举了。前面提到理想这个概念脱胎于理想数，而理想数是我们假想出来的一种数，它是不可约圆的真因子。那一个非常自然的想法就是，我们也可以研究这个因子有什么性质。例如说，如果一个理想数它是素的，或者说它和素元有类似的性质，我们就把它称为素理想。第一行写的是素元的定义，但是假如你不把这里的 P 看成一个元素，你把它看成一个理想数，那么我们把整除关系写成集合之间的包含关系，就能得到素理想的定义，也就是 AB 乘积属于 P， 能推出 AB 中的一个属于 P， 这就是素理想的定义。素理想是一种非常重要的理想，这里给出素理想的两条性质。第一条，如果 R 是一个交换环，那么它是整环，当其仅当0是它的素理想。第二条，如果 R 是一个整环，那么 P 是一个素元，当且仅当它生成的主理想是一个非零素理想。这就意味着在整环中0一定是一个素理想。除此之外，素元生成的理想一定是素理想，但是反过来，素理想不一定非得是由素元生成的，因为素理想不一定非得是主理想。素理想的概念是类比素元过来的，那一个很自然的想法就是，我们可以类比不可约圆的概念，定义另外一种理想。怎么定义呢？不可约圆指的是没有真因子的元素，真因子是比这个元素更小的一个元素，这里小是整除一下的小。那么反过来，我们应该找一个不能被更大的真理想包含的理想，这里的大指的是集合包含一下的大，我们把这样的理想称为极大理想。也就是说，如果一个理想是极大理想，你从它出发构造一个更大的理想，这个更大的理想只能是全理想。根据这样的类比，我们很有理由怀疑素元和素理想之间应该有什么关系，不可约圆和极大理想之间应该有什么关系。刚才那个定理已经非常准确地告诉我们素元和素理想之间的关系了。那么不可约圆和极大理想之间有什么关系呢？实际上这个关系不是特别的直接，我们还能得到另外一个结论，素元一定是不可约圆，极大理想一定是素理想。你可能会觉得这个关系非常的奇怪，如果说不可约圆和极大理想有非常直接的关系的话，这两个箭头不应该是反方向的，所以这也暗示我们实际上不可约圆和极大理想的关系不大。实际上这是因为理想和元素之间本来就没有特别直接的关系，任何一个元素都能对应一个理想，也就是它的主理想，这没有问题，但并不是每个理想都是主理想，所以并不是每个理想都能反映元素的性质。那么一个非常自然的想法就是，如果我们想让环中的每一个理想都能反映元素的性质，我们就希望这个整环中的每一个理想都是主理想。我们把这样一个整环称为主理想整环，即为 PID。 在主理想整环中，元素能直接反映理想的性质，而理想也能直接反映元素的性质，它们是相互对应的。实际上我们列出的这几个概念有这样的关系，不可约圆和极大理想没有直接的关系，
我们引入一种新的元素。如果一个极大理想是主理想，我们就把它的生成元称为极大理想元。那么这些概念就满足这样一个关系：所有的箭头都不能反过来。如果这个环是一个唯一分解环，我们能够证明在唯一分解环中不可约元一定是素元，那么素元和不可约元是等价的。我们之前说过的整数环遇上的多项式环都是唯一分解环，其中的素元和不可约元是等价的。在主理想整环中，我们能够证明不可约元和极大理想有一定的关系。在主理想整环中，任何一个理想都可以由某个元素生成，那么素理想就能直接反映素元的性质，极大理想就能直接反映极大理想元的性质。而在主理想整环中，不可约元和极大理想可以建立关系，体现为 A 是不可约元，当且仅当 A 的主理想是非零极大理想。这就直接逼迫非零素理想和极大理想是等价的。所以在主理想整环中，所有的这些元素都等价了，所有的这些理想都等价了。今天我们借助唯一分解性引入了理想的概念。理想是代数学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我们还可以讨论很多有趣的问题，例如唯一分解整环是如何判定的。另外，元素可以生成主理想，但不是每个理想都是主理想。由此可见，理想是比元素更普遍的存在，所以我们完全可以把研究重心从元素转化为理想。那我们可以在理想中定义运算，并且研究全体理想的结构。那么我们就可以使用理想来取代元素，研究理想的素分解问题，也就是我们能不能把一个理想拆成一系列素理想的乘积。据说这个问题在戴德金整环上是有比较好的解决的。